头条上像这样的题目不少，其实都是凭空想象的产物，如果把它作为描述一种事物的共性还勉强说得过去，如果一定要把这个真的当成了宇宙的科学解释，那就是极为荒谬的了。这种说法其实就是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菩提的翻版，这种版本还很多，比如有的说一个尘埃就是一个宇宙的，一个细胞，一个原子就是一个太阳系，甚至一个宇宙等等，还有很多很多五花八门的说法，大致都如此，只是比喻的物质大小不一样而已。这都是人们通过观察宇宙中的一些现象，发现有一定的共性，就把它当作事物的本质来认识的一种错误。实际上，任何事物的本质规律还是有很大区别的，不管是微观事物还是宏观事物，一大一小两个极端与我们日常观察到的中观事物时空通讯，在这里把我们日常生活中接触的一些事物比喻为中观事物，还是有着完全不同的性质的。如果把我们日常生活的一些常识来套用在这两个极端事物上，就会产生重大的偏差，甚至得出完全相反的结论。比如宇宙大爆炸理论，这里面就包含着微观和宏观两个极端。从微观说，大爆炸的起点是一个无限小的基点，这个基点显然不是属于我们三维空间的东西，所以我们无法理解里面的规律。有不少人就说，既然不理解也看不到，这本身就是瞎扯。这个理论虽然还没有最后定论，但却是许多科学家经过很多观测验证推演出来的。大爆炸理论已经得到很多观测证据的支撑，而大爆炸理论追溯到大爆炸前那一刻就必然有一个基点，所以这个理论得到了主流科学界的广泛支持。宇宙中的时空弯曲导致的万有引力、光速极限理论等等基本特性，都是建立在深厚的理论根基上的。量子力学中的某些特性，基本粒子的波粒二象性、海森堡不确定性、量子纠缠、薛定谔的猫等等，这些特性都要实打实的去做学问、做研究，才能给人类文明发展奠定基础。而把一个微小的事物比作是一个宇宙，只能作为一种现象存在某种共性的比喻，即使在哲学上把这些现象抽象出一些一般规律也无不可，但却不能把它当作科学来讲。科学研究就是科学研究，它是研究具体问题特殊规律的科学，不能与一般规律混为一谈。每一项具体的科学都有自己的特殊规律，尤其是宇宙理论，不要说民间，就是科学界也还有许多未解开秘密。它与一叶一花一个人的身体是完全不同的两种事物，我们不应该随意的解释去误导普罗大众。看到网络上一些人在科普的时候也把这种现象当作科学普及来讲，就是极端错误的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